很多人都是一边熬夜一边担心会不会熬大了导致心梗、脑梗。事实上，普通人猝死的最佳时段是早上6点到中午前，这个时候交感神经系统被唤醒，身体处于启动状态，肾上腺素、心率和血压往上顶。如果本身有潜在的心血管问题，容易油门踩猛的见太奶。反过来，仅我国就近2亿人真正会在午夜睡着时，因为某种严重的打鼾导致夜间猝死率大约是普通人的3倍。打鼾本身并不可怕，这个世界上绝对没有在一生中的任何时刻都不打鼾的人。注意看我们的喉咙，你很少真正意识到它同时承担着说话、吃饭、呼吸3种功能，且随时随地无缝切换。考虑到兼容性，气道不能进化的又长又直，否则呼吸确实顺了，但没法使用复杂的语言。于是我们就拥有了一个更曲折灵活的气道，并在其中安置了包括声带、软腭、悬雍垂、咽壁、舌头等复杂的发声设备。可以确定的是，现代人打鼾一定比古代人更频繁，原因可能和寿命增加、肥胖率上升，以及精致加工的食物咀嚼起来不再这么费力，从而导致下颌发育不足有关。睡着时，气道内失去肌肉控制的软组织会放松塌陷，再加上我们躺下后舌头会导向上气道，气流被堵住，鼾声就出现了。当我们看到一个人打鼾，有时候会说睡得真香啊。从睡眠医学的角度来看，这和睡得香几乎没有任何关系。恰恰相反，对 OSA 患者来说，鼾声是一种求救信号，每一次打鼾都是在对心脑血管进行高强度的压力测试。维尔德哈克是21世纪初活跃在美国娱乐圈的喜剧演员，擅长模仿，曾在节目中一边扮演医生，一边扮演拥有不同鼾声的患者，并因为这种整活式的表演受到了观众的喜爱。回到生活中，身边的人频繁打鼾，显然不会让人会心一笑。1953年1月16日，美国51岁男子奥尔森住进了一家廉价的公寓式酒店，后来媒体报道中将他的鼾声形容为物号。经常看航海视频的人应该明白这大概是什么动静。最终忍无可忍的邻居共4人不惜喜提30天监禁和100美元罚款，分先后做了奥尔森3顿。在那个时代，打鼾对大多数人来说就是这样一种本人不自知，只会给其他人带来麻烦的问题，而且没有什么好的解决办法。有的会让打鼾者戴上固定下巴的刑具，作用有限，因为打鼾和张嘴与否关系不大；有的会在打鼾者后背缝弹珠，灵感源自美国独立战争，当时某些士兵鼾声实在太吵，工作人员会在他们的后背缝一个炮弹，防止翻身。这种炮弹疗法倒是确实有用，不过在家庭中最立竿见影的措施还是分床或者离婚。直到60年代，医生通过睡眠监测发现，有些患者的状况好像不只是打鼾略响这么简单。在狄更斯的作品 The Pickwick Papers 中曾描述过一个肥胖打鼾巨响的男孩Joe，他有一个最大的特点是白天嗜睡，吃饭都能睡着。这种晚上打鼾白天嗜睡的疾病最初被命名为皮克威克综合征，也就是今天我们所说的 OSA。 刚被命名时已经报告的病例大约只有100例。另一种很罕见的叫 CSA， 区别在于 OSA 发作时我们的身体有在尝试努力打通气道，而 CSA 患者的中枢则直接开摆，所以没什么鼾声，更隐蔽，更不容易被发现。一定要记住，不是所有 OSA 患者都嗜睡，但嗜睡的话一定要考虑是不是 OSA。 该病的漏诊率挺高，很多人打鼾而不自知。美国就有2400万患者尚未接受及时诊断。 OSA 的全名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你现在看到的是一名患有重度 OSA 的60岁男子出现呼吸暂停时由磁共振拍摄到的画面，这是非常经典的 OSA 发病机制。咽部肌肉张力下降，上气道肌肉放松，吸气时胸腔扩张，气道产生负压吸力，软组织向内塌陷，气道堵塞始于呼气末段，长达12秒，直到患者憋得不行了，硬是下意识地把气道顶开，然后继续循环，导致反复的呼吸暂停或低通气，进一步引起血氧下降和睡眠觉醒。整个过程相当于一会儿用好的吸管吸气，一会儿用压扁且里面塞满了珍珠的吸管吸气。有人会说，我虽然打鼾但没醒啊。注意，觉醒不是说你真的意识到自己醒了，而是指可以脑电变化监测到的微觉醒，实际已经破坏了睡眠结构，睡了但一晚上被叫醒了几十上百次，导致白天嗜睡。临床上前期筛查可以看一看名为 Stop Bond 的测量表，如果5上以上选择了是，就属于 OSA 高风险人群。具体诊断中的金标准是多导睡眠监测，测量呼吸阻塞事件发生的频率。一种情况叫呼吸暂停，指气流几乎完全阻滞超过10秒；另一种叫低通气，气流减少至少30%，持续超过10秒，伴随至少3%的血氧下降，以及脑电图记录到了直接憋醒，都算作一次阻塞事件。最终会测出每小时呼吸暂停的次数，简称 AHI， 分别代表轻、中、重3个等级。打鼾是必然的，为什么打鼾的严重程度会有所不同呢？或者说睡觉时咽部变窄或闭合程度到底是由什么决定的？这非常复杂。在非解剖学危险因素中，影响最大的是体重， BMI 超过30，或者男性和女性颈围分别大于43和40.5厘米时，会因为软组织和脂肪的增加造成口咽部空间拥挤。该类人群 OSA 的发病率高达40%。睡觉姿势、妊娠、年龄、酒精、抽烟、镇静催眠类等药物也会影响夜间的肌肉紧张度。而在解剖学危险因素
中，扁桃体、腺样体肥大、下颌后缩以及舌骨位置下移等因素也会加重 OICA 的程度。此外，打鼾和遗传有关。根据哥本哈根一项覆盖3387名男性的研究发现，如果家庭成员打鼾，自己打鼾的概率会增加2到4倍。不过深究原因的话，其实也是和解剖结构或肥胖体型的遗传有关。按 AHI 大于等于5来算，全球约10亿人受到 OICA 的影响，其中4.25亿30到69岁的成年人患有中重度 OICA。对这部分人群来说，他们理应接受治疗，因为 OICA 不只是睡不好的问题，还可能造成认知障碍、情绪障碍、机动车事故和胰岛素抵抗。没错，中重度 OICA 会引发糖尿病，而且这种关联性独立于肥胖因素。所有危害中最吓人的是我们开头提到过的一系列心脑血管疾病。当 AHI 大于等于20，男女性中风的风险分别增加4和2倍。2007年，一48岁男子本身有高血压 ，BMI 32，睡觉时监测到的 AHI 是50，这什么概念？每小时呼吸暂停或低通气50次，大部分时间血氧没上过90%，最低的时候跌到了65%，属于教科书级别的重度 OICA 病例。试想一下，每次呼吸暂停引起的低氧血症和高碳酸血症都会增加左右心室的负荷，患者被憋醒的瞬间，交感神经系统激活，此时外周血管收缩，肾上腺素、血压和心跳飙升，接下来呼吸再次被阻塞，过程中副交感神经活动增强，心率下降，甚至短暂停泊。这种循环往复的心脑血管压力测试，一晚上要出现几百次。未经治疗的情况下，出现致命心血管事件的风险是健康对照组的2.87倍，而且不只是威胁心脏。在一项涉及1022名50岁以上患者的研究中， OICA 也被明确定义为独立于高血压、糖尿病、肥胖和抽烟的中风风险因素。坏消息是 OICA 作为慢性病很难彻底治愈，但用对方法完全可以长期管理。像我们前面说的衣服里缝弹珠或者网球，属于帮助固定睡姿的体位疗法。1976年，日本医生池松发现某些女性会因为打鼾问题与丈夫离婚，他主张对软腭、悬雍垂和咽部的形态进行评估，并首次尝试切除部分软组织来减少阻塞，简称 UPPP， 治愈率能达到 81%。 有些极端情况下，从80年代开始也会直接绕过上气道做一个永久气管造口。理论上这种方法可以100%解决呼吸堵塞的问题，但会造成社交上的困扰，再加上手术治疗本身效果差异就比较大，所以不论是 UPPP 还是造口都并非一线疗法。此外，针对解剖学结构差异造成的 OICA 也会给患者使用口腔矫治器，让后缩的下颌前移，副作用是用久了会改变牙齿咬合关系。现在让我们回看 OICA 的发病机制，说白了就是隧道失去支撑塌方了。那么有没有办法可以帮助患者在睡眠时也保持气道充盈畅通呢？答案很简单，也就是94年至今始终被首选为一线疗法的持续气道正压通气系统。1963年8月，约翰 F 肯尼迪的儿子在第34周时早产，出生体重只有约 2.1 公斤，医疗团队想尽办法，但婴儿还是在出生后2天因呼吸窘迫综合征去世。这种病表现为肺泡反复塌陷引起的呼吸急促，严重缺氧。上世纪60年代，整体死亡率超过 50%。有些学者发现，患该病的早产儿们会发出咕哝声，这不是求救，而是婴儿在自救，通过慢慢向外吐气，从而保留一点正压，防止肺泡在呼气末段完全塌陷。这启发了加州大学医学院的乔治·格雷戈利。1971年，他首次系统性提出使用非插管的方式，利用持续正压防止肺泡塌陷，新生儿死亡率显著下降。前面我们说过，80年代流行永久气管造口，有用但极端。澳大利亚医生萨利文灵机一动，把这种持续正压用到了 OICA 患者身上。后来这种设备逐渐家用化，就成了我们现在看到的样子。正常我们呼吸时，因为负压的存在，气道会有一个向内塌陷的趋势。OICA 患者因为肌张力下降等原因，无法和这种趋势形成对抗，气道容易真的变窄堵塞。所以 CPAP 的原理很简单，就是持续提供正压，让我们在吸气的时候气道不塌陷，患者会感受到吸气更轻松，呼气有一点点被顶着，效果可以说是立竿见影，能显著降低 AHI 指数。唯一的问题是，家庭中使用 CPAP 的依从性一直比较低。美国胸科学会根据大于 70% 的夜晚且每晚使用大于等于4小时的标准来看，约一半的患者第1个月后就因为嫌麻烦不用了。除了以上提到的种种方法，必须强调的是，对 OICA 患者来说，最朴素但也最难坚持的治疗方式是减肥，一顿猛练甚至可以接近治愈。所以我们也能发现，像替尔博肽等药物的宣传图上，甚至已经把 OICA 加进了适应症里。作用当然有，问题是依从性只有 50%， 以及价格贵。不过它等于再次强调了问题的根源就是肥胖。未来医学界有可能会把 OICA 当做一个代谢性疾病，而不是睡眠障碍来看待。最后再给大家分享几个止鼾小技巧。首先是侧卧着睡，弹珠太硬了，可以在睡衣背后缝一个网球，防止翻身，对轻度打鼾的人很有用。其次是抬高枕头，可以减少咽部塌陷。另外就是睡前不要吃得太饱，不要喝酒。白天有时间的话，可以用伸展舌头触碰鼻子和下巴，张大嘴巴发出啊的声音持续20秒，以及连续快速吞咽10次，来分别锻炼我们的舌头、软腭和咽部肌肉。以上就是本期学编辑的全部内容，我们下期视频再见。